我绝不会让你活着离开。两年前，顾家一夜之间被全部灭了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你我两家的血还渗着我一刻都不敢忘。我就是你爆破天的狗血。小红，你去死吧！我怎么在这儿？我是谁啊？你是我的丫鬟如梦，你失忆了。他为什么这么对待我一个丫鬟？一点血活你都干不好，接着拖，你这辈子都逃脱不了。为什么就不能放我一马？我还没玩够。我是萧红叶的未婚妻。你有什么资格教训我的丫鬟？双手沾染鲜血的督军大，竟然会对一个丫鬟动真心。顾家当年的灭门惨案，果然另有蹊跷。杀了你，红叶哥自然就是我的了。我不能看着你死。没有你，我也不会独活。 我萧红叶此生非如梦不娶，说什么爱我，都是谎言。非就背叛我！我怎么可能原谅你？萧红可是他杀了你全家，我要我血债血偿。那次在你手里，我心甘情愿，三番五次的失忆，反复爱上萧红叶。萧红叶，你要让我成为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。大哥。